老师说我是老油条。我就只知道我问你们也知道，我是来这边，我刚来广东，一个月左右吧。你们老是出来让我出去打工，我就来广东打工了，对不对？我都说了，也没有找到合适的，有的工资太低了，有的就是干12个小时，我觉得太长了。就有一个干8个小时的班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干了2天，然后完事之后，男老板让我去给他打扫卫生，然后我没去，我走了。我把他骂了一顿，我懂了。我说我给你打扫什么卫生？难道这就老油条吗？难不成他让我给他打扫卫生，我就去给他打扫卫生，这就叫单纯了吗？我怎么是老油条？他说让我怎么整，我就怎么整，对不对？我实话实说，我不可能也像12、13岁这么单纯了，我也会一点防狼技巧了，对不对？一些防狼术我还是会一点的。一个小女孩在外面一个人多不容易。因为我要是像12、13岁，就是阅历不够的，对不对？让我去给他打扫卫生，我就去了。这叫单纯吗？我只是想保护好我自己，我只是，对不对？我虽然说我没有钱，我也没怎么样，但是我那2天工资我都没要，把他骂了一顿。我说给你打扫什么卫生啊？我说我就上我8个小时的班就行了，就看我长得小，因为我又不是很会化妆。你们看我年龄，我长得五官也是很小，现实生活中我也不化妆，穿的又不会打扮，就像18、19岁的小女孩一样，对不对？我说我刚犯个事出来，你让我给你打扫什么卫生？你们不要笑话我，哥姐们，我没办法，因为。农村的小孩早当家，出来的也比较早，你们不知道对不对？然后他又说犯过事儿，那你走吧，你也别在这干了。我说走就走，谁怕谁？我实话实说嘛，17岁多小的一个女孩呀，我就跟别人说，因为我一下班的时候，厂子里面什么样的人都有，闻着左青龙右白虎的，什么一到下班就在厂子门口堵着你。那我怎么说？我一个小女孩，人生地不熟的，那我就说，当时我就心里想，我就说我今年20多了，我说都20多岁了，已经有2孩子了，刚犯完事儿，刚从号子里面出来，他们就再也不堵我了，我只是会一点防狼技巧在身上。我虽然说我有的时候会是撒谎，但是我也是保护自己的呀，我也没有去说，我也没有说怎么样，我又不偷，我也不抢，我只是单纯的保护一下自己。你们城市里面的人没有这么小出来打工过，你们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厂子你们有的哥姐们是不是都进过厂子？什么样的类型的人都有，我没有作秀啊，我说的是实话。对，你喜欢招招哥姐们，给招点个免费的关注，送个小心点赞，我看有多少人喜欢我。我不相信我直播间里全部是胡咧咧的吗？全部是这些小黑粉在那胡咧咧。难道我被别人给糟蹋了？被老头给摸2把，你们就开心吗？对不对？我虽然说我人穷，但是我志不穷，我挣的每一笔钱挣的都是靠我自己。我也不想单纯做直播去生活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农村人都是找一个稳定的工作，家里人也都说你找一个稳定的工作，说老是直播，今天有明天没，对不对？不稳定。我就想进个厂子，边直播边工作，多挣一点外快，这是我心里面的实话。我觉得厂子里面，对不对？直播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厂子里面的话，你只要你干好活，每个月都有固定的，都有稳定的。谢谢卓爵，卓爵你怎么收我大礼物的？我怎么报答你啊，卓爵？你怎么收我这么大？你们要是喜欢招招，给招招点个免费的关注，送个小心点赞就开心，我就开心了。因为我才播没多久，我也不是很会播，我这个号播了两个多月，我也不是很会，我说的也全部都是实话。你们说让我唱歌是跳舞，我都不会，我都搞不懂。很多人都让我去学唱歌跟跳舞，我腰板都比水泥都硬，你让我去学跳舞。
你咋不说让我去？你让我给你拧螺丝我也会，非要让我学跳舞，对不对？我学跳舞的时间我还不如去打份工，帮我家里还账，我家里欠了一屁股债，对不对？老是说这种话。那你们说我到底该怎么做？那你们说我到底该怎么做才是单纯的人，才是个单纯的小女孩？我只知道，对不对？我之前上班的时候，当服务员的时候，我知道老板一不开心的时候，我就少说话，多做活。我会点生活阅历，也是你们口中所说的一些老油条吗？谢谢送墨镜，哥，你咋送我墨镜了？刷多少颗小心才有一个墨镜啊？你怎么刷墨镜呀？对，喜欢昭昭一颗公屏上一颗小心，我就看得见了，我就能够看得见。我不冷，广东这两天也不冷，但是我也不是很冷，因为我从小就习惯了。对，给昭昭点个赞赞，哥姐们，对着小昭的鼻子耳朵，一人点个十下赞。我直播间老是这么多小黑粉在那虎咧咧吗？我老油条，长得黑也是小黑驴吗？我没有开滤镜，对不对？那长得黑就是黑了，那有什么办法？也不挡吃不挡喝的，老是嫌弃这嫌弃那。那难道长得黑的人他就不吃不喝了吗？老是说你们在其他直播间里也说这种话吗？难道你们相亲的时候我就喜欢蹲这一块？很多人就说我是不是长痔疮了，一个小女孩直播间里就说这种话，难道你们相亲的时候也说也先问问人家有没有长疮吗？你赶紧单身吧，你这样说话的话赶紧单身吧。天天在我直播间里不是说黑驴就说什么疮，我也是个女孩子，我也跟你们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我也两只耳朵一个鼻子两只眼睛，也没有多也没有长少，为什么老是这样去笑话我？对，喜欢昭昭给昭昭点个免费的关注，谢谢广告哥送的墨镜。对，给昭昭点一个免费的关注，说个小姐姐点赞。我说的是实话，我今年快22周岁了。难道蹲着的人就长疮了吗？你们说这是哪来的歪理？谢谢富生哥，怎么送我墨镜了，哥？我们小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不像就是城市里面的人啊，不像你们，就有保姆什么之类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农村小孩家里人都去下地干活，那小孩子就生个火堆去做饭，就很正常的呀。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的风俗习惯，你们那边没有，对不对？不代表我们这边没有。老是说这种话，谢广告哥，怎么送我？咱们给挂红包的哥姐们点点关注。喜欢昭昭的哥姐们，哇，这么多人送我星星，一人送一颗我就看见了，谢谢林家哥。你们给小昭点个免费的关注，送个小心，点点免费的赞，我就特别开心了。你们送我这么多大礼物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报答你们。这是我们这边的做法，我们这边就是，哎呀，我们这边出来一个大学生是很困难的，因为我们又没有补习班，又没有报各种班啊，就是你考得上就考得上，考不上就拉倒，赶紧就是去打工。我们这边就是这样，所以说寓意就是多余多余，希望明年挣更多的钱，就是这意思嘛。因为我们这边打工的人很多。谢谢开哥。
老是说这样的话，一天天的说800回。